2004年3月19日，民进党候选人陈水扁和吕秀莲在总统选举的拉票过程中遭遇枪击，也就是这两颗离奇的子弹让民调全面领先的国民党候选人连战以 0.228% 的微弱差距输给了陈水扁。这场富有戏剧性的枪击案恰恰发生在选举投票的前一天，在民进党的舆论引导下，国民党成为了枪击事件的幕后黑手。很多来不及思考的民众用选票惩罚了国民党。然而这次枪击案确实存在很多疑点，对于这么重大的事件，民进党控制的台南刑事局侦办进度却出奇的慢，开始声称有两个嫌疑犯，后来却认定只有陈一雄一个嫌犯，而陈一雄却莫名淹死，生前留下的遗书也被销毁。两颗子弹的最大受益者是陈水扁，一向缺乏魄力的国民党显然不可能在形势大好的情况下买凶杀人。尤其让人费解的是，既然当时民进党怀疑国民党下的黑手，为什么一向睚眦必报的民进党匆匆结案，让一个死人背锅，却没有像以前的228事件和后来的国民党党惨案那样借题发挥坑杀国民党？如果两颗子弹确实是陈水扁自导自演的话，那绝对是民进党历史上最具创意的奥布。奥布来自闽南语，意思是卑鄙的招数，但奥布一直是民进党的选举绝招。除了陈水扁的两颗子弹和阿扁有余量情节的谢长廷也是个奥布高手。1998年高雄市长选举，当时的国民党候选人吴敦义也是选情占优，据说谢长廷将一卷吴敦义的绯闻录音带交给高雄市议员陈春生，陈春生公开了该录音带，结果谢长廷以微弱优势战胜了吴敦义。后来经专业鉴定，录音带是伪造的，陈春生成了替罪羊，而谢长廷却否认提供录音带，尽管录音带上也有谢长廷的指纹。谢长廷毕竟是律师出身，又有民进党执政做后台，连参与邪教领袖宋七力的诈骗案谢长廷都能全身而退，更不用说对付无能的国民党了。虽然法院判定谢长廷无罪，但为了堵住悠悠众口，谢长廷还是发了毒誓，宣称录音带如果是他提供的就报应子孙。说来也巧，谢长廷的儿子谢伟洲后来也出了不少麻烦，比如酒驾、赌博欠巨资等等。虽然很多人认为谢伟洲是在坑爹，但想想谢长廷发过的毒誓，搞不好是谢长廷在坑儿子。当然了，这些都是无稽之谈了，至少法律上谢长廷在每个弊案中都是清白的。2006年12月9日凌晨，又是高雄市长选举投票的前几小时，民进党候选人陈菊阵营突然召开记者会，指控国民党候选人阵营中有人发给走路工新台币1000元。走路工来自闽南语中的行路工，就是小额收买选民的行为，和以往的剧情一样，几小时后被戴上贿选帽子的国民党候选人以微弱差距败给了民进党的陈菊。后来的调查显示出走路工很可能是民进党友情客串的荒诞剧，陈菊立即断尾求生，几个小虾米背了黑锅。如果说谢长廷阵营的伪造录音带神似美国入侵伊拉克前在联合国拿出的被布什认定为化学武器的洗衣粉，那么陈菊的走路工更像是美国资助的白头龟自导自演的叙利亚化武袭击小视频。无论是两颗子弹、伪造录音带还是走路工事件，他们都有几个共同特点。第一，事件发生前国民党候选人的民调都高于民进党候选人。第二，事件都发生在投票前的很短时间内，国民党无法也来不及澄清。第三，
投票结果都是民进党以微弱优势获胜。第四，每个看似精密设计的事件都在民进党主政后草草结案，事件的主谋都是莫名其妙的小人物。虽然民进党擅长选举，但并不意味着民进党擅长治理，相反，民进党大部分时间都在祸害台湾。不过民进党还有另外一招绝技来稳定政权，那就是欺骗。说起欺骗，民进党一向是人才济济，比如阿扁家族为了保外就医，阿扁装病装到生命危急，为了逃避法律制裁，扁妻吴淑珍频繁晕倒，而保外就医后，阿扁就似乎痊愈了，没有记者时拐杖都不用了，原先在大众面前抖动的手搂上辣妹后就变得坚定有力了。同样因病不用坐牢的吴淑珍，逃避法律制裁后也再也没有晕倒过了。如果说阿扁是演技派，那蔡英文绝对是学院派高手。为了打击国民党，蔡英文恶意制造核电的恐怖气氛，不顾台湾电力紧缺的现状，忽悠民众废除核电。但蔡英文显然没认真考虑过替代核能的方案，接下来的火力发电和电力短缺不仅加大了台湾的空气污染，增加了民众的生活压力，还让脆弱的台湾经济雪上加霜。实际上现在的核能技术已经发展到了第四代，三代以后的核电安全性都很高，到了第四代连核废料都很少。民进党煽动废核的依据是日本的福岛核灾，但是日本核电站使用的是不安全的二代技术，不是说日本比较二不采用三代技术，而是因为二代技术能生产出高浓缩钚，钚可以用于制造原子弹和氢弹，所以从某种意义上讲，日本政府为了合法储备核炸药不去升级核电站，导致了福岛核灾。而台独民进党为了欺骗选票，废除已经是三代技术的台湾核电站，导致了台湾不断恶化的生存环境。除了擅长制造谎言，蔡英文把自己伪装成文艺青年，经常吐出文艺范儿十足的金句，比如他称劳工是民进党心中最软的一块儿，和给农民最好照顾。实际上土豪出身的蔡小姐在乎的只是劳工和农民的选票，上台后蔡小姐就强行通过劳动基准法，与其说为了劳工，不如说为了讨好有钱的资方。因为蔡小姐的劳基法不仅加大了劳工的工作时间，还缩短了劳工的轮班间隔，更无耻地砍掉了七天公休假。现在台湾劳工的平均月薪甚至低于18年前的水平，这还没考虑不断翻涨的物价。而蔡小姐的做法无疑是向劳工的伤口里继续撒盐。当然台湾的劳工也许不算太惨，因为更惨的是台湾农民。今年风调雨顺，台湾的水果和蔬菜全都大丰收，而蔡小姐为讨好独派，阻断了台湾瓜果在大陆的庞大市场。同时蔡政府对压榨农民的官商勾结现象置若罔闻，瓜果收购价被拼命压低，常常还不够采摘费用，所以很多瓜果烂到地里。蔡政府不去管控压榨农民血汗钱的利益集团，只会作秀吃荔枝吃凤梨吃香蕉，给饿肚子的农民促销。赖清德更离谱，推荐民众吃香蕉带皮水煮，搭配酱油大蒜。拍马屁的王世坚干脆在电视节目中连皮一块吃香蕉，还舔着脸说好吃。这些荒诞行为无不证明民进党就是个诈骗集团，在这个集团的引领下，难怪台湾电信诈骗犯遍布全世界。你好，这里是中国领事馆，您有一封重要快件尚未领取。虽说阿扁和空心菜都是诈骗界的顶尖高手，但这二位和另外一个骗术出神入化的有南霸天之称的陈菊比较起来，就差了些火候。
陈局的高明之处在于他能让受害人在被骗之后还为其数钱。2014年，高雄市多处燃气管线发生大爆炸，导致了大量的人员伤亡和巨大的财产损失。高雄市政有不可推卸的责任，但老奸巨猾的陈局市长立即对3000多灾民恩威并用，迫使灾民同意代位求偿方案，忽悠为灾民伸张正义。但无耻的陈局将各地民众募捐的爱心款当做了自己该付的赔偿金。如果只是这样，我们还是太低估陈局的邪恶了，因为陈局还把大部分的善款挪用到市政的其他方面来提高自己的政绩。另外，陈局的代位求偿简直就是骗术界的太极神功，他轻松化解了高雄的市政责任。2018年6月，法院终于判定高雄市府对气爆案有重要过失，但由于气爆案已过4年，超过了灾民向高雄市府请求赔偿的2年时效，所以3000多位灾民由于相信陈局的谎言，将无法向高雄市府获取赔偿。也难怪陈局是宗师级诈骗师，自己明明是重要元凶，却装得正义凛然，把外界的部分捐款发给灾民，让那些替他背黑锅的喽啰们辞职，善良的灾民竟然把他当作救星。如今陈局拍拍屁股爬到了台湾的权力中心，那些替他下台的官员们现在也都官运亨通，留下的只是无助的灾民。既然民进党已经是台湾的毒瘤，那为什么民进党一直有稳定的票源？其实原因很简单，除了国民党的无能和绿头选民们的无知，就是民进党擅长的以傲步和欺骗为口诀的葵花宝典。小说中使用葵花宝典的人都失去了身体的重要部分，而民进党的葵花宝典则是失掉了人类最重要的东西，良心。没了良心，民进党就没了任何心理负担，他们可以出卖台湾，可以做某国的奴才，可以栽赃陷害打压正义，可以鼓吹台独分裂族群，可以篡改历史挥霍台湾财富。等他们吃得油腻腻的，等他们失去了某些国家的利用价值，等他们彻底整垮了台湾，他们可以逃往海外，慢慢享用因出卖台湾而换来的财富。